新冠疫情爆发后啊，中国面临越来越多的挑战，如国内经济增长停滞，失业率快速上升，国际疫情追责索赔，香港反送中风波未平，台湾民众拒绝一国两制。在如此严峻的内忧外患下，一个正常的国家和领导人都会进行反思并调整内政外交政策，但中国却正在走一条相反的道路，那就是麻烦越多越顶风上越强硬。我们来看看近期发生的热点事件。第一，6月15日至16日，中印两国守军在喜马拉雅山脉有主权争议的地区加勒万河谷发生了暴力冲突，印方表示至少有20名士兵丧生，76名印度军人受伤，并称中方也有人员伤亡，但中方至今没有披露伤亡的人数。这是中印两国45年来首次发生致命的冲突。第二，6月17日，美国国务卿蓬佩奥与中国外事工作委员会办公室主任杨洁篪在美国夏威夷举行了闭门会谈，这是中美高层在新冠疫情爆发后首次面对面的接触。据悉，会谈中杨洁篪态度强硬，告诉蓬佩奥，香港、台湾和新疆事关中国的国家利益，不能触碰，其他呀都好谈。会谈的结果我们可想而知。在中美会谈结束后约两个小时，中国就宣布港版国安法正式提交人大常委会审议。新华社称，港区国安法草案已经由人大委员长会议提请13届全国人大常委会第19次会议审议，而在上周公布的常委会会议日程中啊，并没有审议港区国安法草案一项。第三，6月19日，加拿大人康明凯和斯巴夫分别被中国检察院以涉嫌刺探国家机密和非法提供国家机密起诉。在很多人看来，这是中国当局对5月27日加拿大卑诗省最高法院赫尔姆斯法官裁定孟晚舟符合双重犯罪标准的报复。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再被问到中国政府对人质外交有何立场时，赵立坚说，你最好去问问加拿大政府什么是人质外交。第四，同是6月19日，中国军机再度进入台湾西南空域，这是四天来的第四次，也是这两周来中国军机第六度进入台湾防空识别区。以上事实说明，中共和习近平正在向外界传递一个清晰的信号，那就是我行我素，绝不妥协。或许央视一句正能量的话代表了中共和习的想法，谈大门敞开，答随时奉陪。中国的姿态让世界有点丈二的和尚摸不着头了。你做的不对就应该改正，外交政策应该有弹性，调整是很正常的事。就中印冲突来说，领土问题由来已久，1962年中印还就领土争端爆发了战争，中印应该通过谈判解决历史问题，没有必要制造流血事件。港版国安法的推出本来就是无事生非，由于新冠疫情影响，加之林郑月娥已经宣布撤回送中条例修订案，事态已经逐渐平息，但现在中共突然推出港版国安法，再次将香港推向动荡。加拿大拒捕孟晚舟本系履行美加司法协助条约，并非加拿大与中国存在什么过节。美国是个法治国家，华为作为世界性大企业有足够的财力去打这场官司。台湾与大陆统一不能一厢情愿，应尊重台湾人民的意愿。目前大陆还没有实现民主化，而台湾已经是一个成熟的宪政政体，就社会福利而言，双方也不在一个水平面上，统一的时机并不成熟。现在是21世纪，
人权高于主权的原则，已是人类社会的共识。台湾统一应有利于人民的意愿和利益，独立也未尝不可。习近平在四中全会上大谈国家治理体系和治理能力现代化，要为人类社会治理提供中国智慧和中国方案，但他似乎没有读懂2500年前老子的道德经。道德经说，将欲习之必固张之，将欲弱之必固强之，将欲废之必固信之，将欲取之必固与之，是谓威名，柔弱胜刚强，愚不可脱于渊，国之利器不可以示人。就国家外交而言，老子的话可以理解为应学习水的品质，柔弱胜刚强，外交不可逞强，应谦虚谨慎，以柔弱为原则，一味逞强炫耀武力，结果只会被世界孤立，成为孤家寡人。世界没有看清习近平，中国人也没有看懂习近平，就说大傻逼吧，习老大就得上了这种怪病，类似男人的前列腺，一犯病了就刹不住车，尿频尿急尿滴里。老习遇见中国人没事，但一遇到外国人呢，就犯病，就要傻逼，牛都拉不住，谁拉跟谁挤。按理说一些中国人有病崇洋媚外，总觉得外国的月亮比中国圆，但老习的病症呢比较特殊，他口味重，越落后越贫穷，越是内脏打得一塌糊涂的穷国小国，他越喜欢越傻逼。6月18日晚，在中非合作论坛会议上，习老大的病啊又犯了，宣布免除对有关非洲国家截止今年底到期的无息贷款的债务。如何破解习近平和中共的棋局呢？有分析人士提出了以下看法。第一，自卑症，怕人家看不起他啊，心里有阴影，总认为100年前鸦片战争八国联军侵略中国，中国人受人欺负，现在中国强大了应该硬起来。19大上习提出要走进世界舞台中央，为人类提供中国智慧和方案，都是自卑症的表现。第二，狂妄症，以前中国穷被人看不起，现在有钱了就应该扬眉吐气，应该显摆显摆。习近平在联合国日内瓦总部曾发表演讲，他要解决人类从哪里来，现在在哪里，将来要到哪里去的问题，但西方人听不懂，觉得他脑子啊出了问题，因为这个问题只有上帝能够解决。还有网友留言道，香港问题是他的底线，他是贴了心要强拆香港。为什么？因为他早已设定了一个目标，那就是比肩毛泽东，超越邓小平。君不见，邓小平的遗产几乎被废弃，而香港一国两制乃是邓最大的遗产，如果被他亲手废掉，提前强拆成功必是一大亮点。然而事与愿违，连小试牛刀的送中条例也差点黄掉，颜面尽失，于是恼羞成怒，急忙推出港版国安法，霸王硬上弓，小学毕业的二愣子，三脚猫冲老虎，却秒变四眼犬，五音不全强登台，六神无主要砸锅。第三，少东家症，习近平为什么使中国贫困人口于不顾而疯狂大傻逼呢？连古代的皇帝都不会如此挥霍老百姓的民脂民膏，天灾时啊还会下罪己招。根据环球网的数据，近四年来中国合计对外援助达到了60365亿人民币，如果平均分配给国内3000家上市公司，每家可获得20亿人民币，如果贷款给国内小微企业，可彻底解决全部1000万户小微企业的融资难问题，平均每户60万人民币，如果用于三农，可以一次性解决全部1亿农民的小康目标，平均每户6万元人民币。如果平均分配给
每个中国人每人4378.28元人民币。李克强说，中国是一个人口众多的发展中国家，我们人均年收入是30000元人民币，但还有6亿人每个月的收入也就1000元。根据官方的统计年纪，准确讲是5.6亿人月收入啊1000元左右，相当于40%的人口，只占有17%的收入。而这5.6亿人之中，还有2.8亿人月收入远远少于1000元，只有537元。有分析人士认为，习近平认为中国是他们父辈打下的江山，国家的财富就是他们家的财富，而用爹钱不心疼，一副纨绔子弟少东家的派头。我认为以上分析啊都有价值，他们从不同的侧面展示了一个真实的中共和他的领导人。但我认为习近平之所以在国内外强势狂妄的主要原因，是他感染了毛泽东极权主义病毒。简单的说，就是毛泽东天下大乱的理论和斗争哲学。毛泽东认为乱不可怕，相反越乱越好，只有天下大乱才能达到天下大治。毛的这套理论类似于邪教，越荒唐越疯狂，越有劲越坚定不移。所以习近平不在意印度、美国、加拿大的态度，认为美帝国主义亡我之心不死，他们就是要搞乱中国，也不在意香港、台湾民众的感受，认为他们必须服从共产党领导，在党的领导和领土问题上没有任何谈判的余地。对待西方国家和香港、台湾必须要斗争，因为中共的一切都是在斗争中诞生，在斗争中发展，在斗争中壮大的。可以说，毛的病毒已经进入习的血脉，病入膏肓。现在我们总结一下，目前中共已处于内外交困的危局之中，但中共不是因势而变，检讨其政策得失，进行战略调整。相反，中共变得更加咄咄逼人，针锋相对，其政策已经失去了弹性，只有刚性。这个奇怪国家治理的棋局看似啊扑朔迷离，但实质是极权主义思维导致的。它源于毛泽东的天下大乱理论和斗争哲学，但毛的治国思想早已被历史证明是失败的，给中华民族带来了巨大的灾难。很可惜，文革后中国没有彻底反思这场浩劫，邓小平也不愿反思，恐惧人民觉醒，使中共丧失执政的合法性。40年改革开放仅仅是放开经济，但政治体制改革被禁锢。中国的改革开放没有建立在民主、法治和人权的基础上，从而决定了权贵资本集团的崛起和习近平等红二代掌权后的复辟。习近平的棋局结局是什么呢？如果毛泽东的棋局，我们已经看到了结果，习近平步毛泽东的后尘，他和中共的结局也已经注定，并且会输得更惨。最后，我们在桃花扇的悲歌中结束我们今天的节目。俺曾见金陵玉树阴森老，秦淮水系花开早，谁知道容易冰消，眼看他起朱楼，眼看他宴宾客，眼看他楼塌了。这青苔碧瓦堆，俺曾睡过风流觉，把50年兴亡看饱。好，各位观众朋友，今天的节目到此，感谢您的收看。